前面连假过后，屏东小琉球的疫情变搁较紧张，有3个外县市确诊的民众拢去过小琉球，其中还有一对前判伫小琉球迄个所在待4天。另外，有一个民宿业者今仔日确诊了，县政府赶紧伫咧小琉球设台检站。另外，民众们也3钱要来注疫苗，也希望讲会当领到这快台市集。 透早东流线的船正常出班，不过游客变真少。清明了后，小琉球已经传出有3位确诊者来过，要求游客唔知影。会担心一定会啊，但就是自我防护要做好。当天来回的，当天来回，所以应该是比较没什么影响吧，因为没有过夜嘛。那平拢算有清消过啊，嘛大家拢做筛检过。东流线交通船每一摆出班了后会消毒。 员工开始挂护目镜，因为其中2位确诊者捌伫小琉球4天，去过真侪景点佮餐厅。即马佮传出有当地业者快筛阳性，居民足紧张，琉球卫生所拢是人。如今有重叠的话，建议你们去3楼工作 PCR 哦。卫生所外口发免费的快筛剂，一捆啊就发出要1000份，内面排队要注疫苗的人嘛真侪。因为被吓到。 有确诊者被吓到，我们是来打第3剂的。居民赶紧来注意防射，药局、超商的快筛剂嘛真抢市，有的已经卖了了。卫生所表示，体检站对初6下晡到初7中昼已经体检570人，拢总发出2000份的快筛剂。另外，琉球民宿有的已经自主休困，其他业者嘛接到游客问退房的代志。疫情已经冲击小琉球的观光。记者邓家文、罗一哲，屏东报道。